今天是挑战老麻雀58000这条大圆种，我也不知道第几天了啊。今天呢就要认真钓鱼了，再不把这条鱼搞上来，马上就要买一头驴了，有难裤裆的啊，不能这样子，要认真点了啊。哦，锅边找一下鱼情。好嘞。咋样？没鱼样啊，我来看看那边。咋样？这地方有鱼，鱼还不少嘞。啊，这说明我昨天晚上搁这打的窝子打窝了。怎么了，哥哥？你打我了还叫我喝？我不让你品尝一下子，我怎么检验你这2年以来跟我在一起这个品水找鱼这个绝技练到什么程度了？下次叫你干什么事情，只管100%执行就可以了。你听见？你跟哥说，你听见？听听我的哥哥，来，走。杨哥，你这都1天了，看着杆子不吃不喝，也不上厕所，不累吗？身为一个合格钓鱼人，要眼不离漂，手不离竿。哎，杨哥，干什么干？我跟你说，你听见没？听见？你跟哥说你听见了？听见了，我的哥哥。听见就好，就讲听见了。来，鱼竿哪跑里边了？我刚才不跟你说了吗？看摆的好了。这什么鱼？叫什么鱼？叫卡拉米这是。哇，你在前面，大窝子了，妈的，大窝子你。啊，有些鱼不用这招，真的治不住它。哦。哇！我靠，这股劲大嘞！我你娘嘞！哎呦，这股劲大嘞！大麻雀这个塘水很深的，所以这个鲸鱼啊力气很大，一不小心它就噌就撞过去了。哇塞！这啥东西啊？这咋回事？我你娘嘞，这干那个顶着，就打那个顶。哎，你砸死我算了！郭斌，你这个啊，找鱼找的不错啊，希望这条是58000的啊。跟杨哥学得好，学那么长时间平时找鱼了，找这个不是小意思。好了，郭斌，准备掏鱼啊！来了！哎呦我操！哎呦，有没有标？有没有看到标？没看清楚啊！哎呦我操！大哥！哇！掏鱼了！哇！掏鱼技术，行不行？我的怪人！我的娘，太大了，真的大！我的怪人嘞！快！有！快！我要太大了！我的妈呀！我操！哇塞！这个 face！ 哇！来！58000大鲸挑战不成功。大哥啊，你回去叫那身上有一个带冤种的，他叫冤种的那一个大哥，你叫他过来啊，你就不要来了啊，帮忙啊，谢谢你啊，别忘了哈，我就放了你啊。哇！哎呀！哎！
好大。来杨哥，今天到此结束啊！感谢大家的点赞，明天我们精彩继续。怎么弄了哥哥？我冒昧点，你敢让我介绍？介绍我兄弟，咱晚上夜钓。哎，大哥你好，我看这地方这么多塘，能不能钓鱼啊？给钱就能钓。给钱就能钓？对，这地方都有什么鱼？什么鱼都有。什么鱼都有？对，三文鱼可有？我这有地方线你给钓。给你开玩笑的。抬杠吧。那翘嘴有没有？有。鲢鱼呢？有。哦，我不喜欢钓这种鱼，可有青鱼，我喜欢钓青鱼。青鱼也有。青鱼也有。怎么收费呢？青鱼是500块钱一天。500块钱一天。对。收这么便宜，我平时在到其他地方钓鱼，要是都1000，你这一天才500，到底可有鱼啊？你是钓鱼的，不钓也行。我是真是钓鱼的，真的，我平时就是钓都是钓的桂鱼。那回鱼怎么回的？回鱼是50块钱一条。50块钱一条。对。那你看这样行不？我就平时在这里带钓鱼呢，就是我钓多了，有些老板他就不让我钓了。我看这样子，我只钓1个小时，你看行不？1个小时怎么钓？就钓1个小时，然后给100块钱。那不管，1个小时100块钱的，你1个小时怎么钓？我主要是怕钓多了，有些老板不讲诚信。这不会的，我这边不会的。不会的。对。啊。那你1个小时，你要钓1个小时的话，你给200块钱吧。给200。对。回鱼50。对。哦，讲诚信的啊。对，那必须的。啊，那行，那我就玩一回。这几个塘都可以钓吧？都能钓，那都我的呗。那行，那我试试。有那个钓青鱼的猪猪。啊。那敢钓吗？啊，对。青鱼好。是青鱼没错。我平时钓其他鱼都是用大把鲫，就用青鱼，所以说我用长点的360的。吹牛逼。开始了，老板计时吧。好，开始吧。老板，你这里面可有鱼啊？你这放下都不吃啊？哎，还真吃了嘞！说吃就吃了，看到没有？说吃就吃了。哇！我说你这里没鱼呢，还真有鱼啊，老板。啊，老板，你看这。哎呦！哇，你这个鱼，老板，你这鱼是不是平时不喂？怎么可能不喂？怎么这么饿呢？啊，你看，你大青都是白金巨青，你这小卡拉米多喂喂鱼，知道吧，老板？这都行。哎呀，你不要不饿着它。哎呀，50块，我差点掉了。离400万又进一步，这个地方鱼情啊，还是非常的拔洽。哎，我们再给它搞点卫星，这个猪猪还是非常好的。哎，这一颗猪猪能用很久，它不会。杨哥，见着啊，什么事？你放心，我不让你的，还躲到床上呢。你咋来了？这家里不是装修好吗？想让你借2个。借2个？你真会找人，你跟我借。你这样的兄弟，如果你真需要资金周转，我给你个建议，在抖音钱猫里面有个放映键，打开抖音，在我的界面下进入钱猫，点放映键，点你激活额度后，跟着要求进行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工资到账后还上就行。你试试看。那好，杨哥，多钓2个。好，再来。鱼情不错啊，大小都行。哎，都一样钱。老板，万一钓个残条，是不是回鱼也是50？好像自定不算，残条不算，不是说是鱼都算吗？来了，残条不算，咱一钓大青。回来，线切掉了，重新换个线。这个线就结实了啊，这不会断了。这个非常好玩。啊，这一颗球终于让它钓10条鱼。看这里有没有？来了！
老板，啊，你这里鱼那没有力气，我感觉，啊，下去就上来了。啊，这条也是50吗？50。那你不亏了吗，老板？你看，啊，你这都50，你不亏了吗？下货，好，啊，老板讲究，我也知道老板非常讲诚信。啊，1个小时也钓不几条。嗯，就给它搞重一点。看这里有没有啊？老板，你这个地方鱼啊，太饿了，搁下就吃。我的天，什么感觉这么硬？这是蒙阳战富二代3米6的，专门飞青鱼啊。这个干啥？继续啊，漂亮。看看这里有没有？多长时间了，老板10分钟啊！这鱼线不行啊，这10几分钟就钓3条鱼。来了，哇塞，哇还可以啊，这挂缸落一就上，我老板上草网啊，还上着鱼，好吧？啊，我这飞过来，我的。哦，老板草鱼技术可以啊！哎呀，1条了，4条了。哎，这个鱼情不行，老板，太慢了。这钓啥时候啊？能挣到钱？这还慢？这正常，哪子钓这一点？哎，走你！哈哈。说心里话，老板，你这个地方鱼情真不行。按正常来讲，我在其他地方钓10分钟。其他老板都不让我钓了，你等下你不会说我钓着钓不让我钓吧？俺连鱼塘了也没见过你这样钓鱼的。那是因为你没碰到我，知道吗？哎，看到没有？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过来，飞起来，起！哈哈，老板，哈哈，可以啊，虽然鱼口差一点，但是还能凑合啊。哎呀，来吧，嘿嘿，5条了啊，老板。算了，你别钓了。啊？白钓了？多长时间了？才20分钟？差不多20分钟了。我跟你说，老板，我是最怕就是钓不让钓了，所以说我钓鱼从来不敢钓1天，只钓1个小时。你看，又不让我钓了。哪有你这样钓鱼的？人家钓一条鱼的20分钟，你这一条鱼1分钟、2分钟你就捞上来了，哪是这样钓的？你说怎么办？这大热天的，你说我啊？我钓回退给你，别钓了。钓回退我，那我这还有5条鱼嘞。鱼也回给你，鱼也回我。鱼也回给你。哦，老板讲究啊。来，哎呦，老板大眼睛双眼皮，一看就是个讲究人。下回我给你带朋友过来。再说吧。又下了。
哎，你好，靓女。我问一下，这里是钓什么鱼的？这边钓青鱼的，好钓吗？不好钓。早上到现在就钓了一条。就钓一条。那他这里收费怎么收的？那收费不一样的，老板在那里，你去问一下吧。哦，这样是吧？那行好，我去看看啊。哎，大哥你好，我想问一下子，就是我朋友介绍我过来说你这里可以钓那个大鲢鳙的，都是7、80斤的，有没有？没有啊，我这都7、80斤的青鱼，没有鲢鱼。啊，青鱼，青鱼我不会钓，主要是。青鱼好钓，那都傻喂鱼，丢进去就吃。这样的钓鲫鱼就会钓青鱼。那怎么收费的？我这2个档次，200块钱4个小时和400块钱4个小时。那有什么区别呢？你200的话，回鱼就60一条；你钓400，回鱼就翻倍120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哦，那我没钓过，那要不然钓个200的，我试一下，再看啊。可以，好钓啊，试一下。行。来，要不然大热天的你不钓个400的吗？钓400的，我主要是钓400的回鱼高120。有120，我主要是怕就是有些老板他不诚信，我钓的多了之后他不给回鱼，所以说我不敢钓那不能，你看我们开这么大钓场，随便你钓，钓越多越好。你钓的多，你给我介绍点朋友过来，介绍朋友过来啊。那行，那我试试呗。哎，400来。好，行。好，小哥去了啊。来了。好，行，那我试一下。去吧，好，去吧。好。我可以在你旁边钓吗，靓女？可以啊，没事啊。啊，你用几米的杆子，几米线？我用7.2米的杆子，15米的线。会太长了啊！短了才钓不到嘞。我来试一下。我们来试一下，看看这里有没有鱼。哎呦，下去就来！我的天啊！我下去就来，你看，啊，是吧？我跟你说了，这个鱼啊，它都在边上，它没在里面。我在这钓1天，我都没钓过1两条，你还没上啊？我这鱼力气可以啊！哎，哎，不要钓了，等下你帮我抄鱼啊！等下我们赚钱之后，咱一人一半，行不行？对啊，可以吗？可以啊，可以啊。行啊，这里的鱼啊还是非常猛的啊！我们用的6.3米的杆子起杆线，用这个小短漂，然后下水之后啊，它只要有接口，刷一下就可以钓，非常的好用啊！这个杆子虽然只有200-300块钱，但是看起来还是非常拔恰的。哦，孟姜战虎2代，坐，漂亮，站起来！我天，哇，哇，好猛啊！看到没有？站起来！哇，哇，这个鱼大了，这条，哎，杆子拿一拿，哇，这么快啊？怎么钓啊？这个鱼好猛！天哪，这不能再跑掉了啊！哎呀，哇，怎么上去这么快啊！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哇，钓的比我快。哇，这条鱼多大？你估计？哇，我感觉40-50吧，得有。40-50斤吗？看这哇，我来了！哇塞，这条不小！哇塞，这个皮毛真的好漂亮！这么大呀！你看，老板，钓到一条，你用什么钓的呀？就是用颗粒呀，没什么的。那怎么上鱼这么快呀？我跟青鱼有缘分。来，看着啊，下去就来，争取来一条大的。来啦，这条有收竿了！哇塞，我天！哎呀！这条大了，哎呦，我一定要给它立起来，立稳喽，扎竿！哇，这3板斧给它拿下了，基本上就差不多了。哇，老板，你这里鱼是不是平时不喂啊？那怎么会这么饿？我下去就来，你看，这什么原因呢？下去就来，来，靓女，你来遛，用我来遛，你来遛，我来操。好吧。哎，这个体力活我来干，还顶住啊！体力活不应该是遛鱼的这个吗？啊，这个是体力活。哇塞，哇，这条大了。这条老板，这条有多少斤？
最多起码30多斤呢。30多，这还不是我的目标鱼啊！哎呀，给它放了啊，120是吧？240了啊，老板。哇塞，赶紧准备抄鱼啊！好，下去就来，一枪都不要让我多等，多等1秒都是对我的不尊重啊！来了，来了，来了！我的妈呀！哇这，多分钟你都钓多少条了呀？哎呀，我跟你说钓鱼就要这样子，这样等半天钓不到，还有什么意思？下去就来。哎呀，哇塞，好了没有？我来了，老板，你的鱼太饿了，你看。哎呀，看一下你这用什么钓的啊？这用什么钓的？用鱼竿钓的。6.3米的竿。对呀、你这是旗杆线吗？旗杆线，没错。不行的，我们这里要杆线总长要20米的，你这个太短了，钓得太近了，不行的。啊？嗯，还有这种规矩啊？那肯定的，我们钓场就是这个规矩。那这3条我已经钓上来，算的喽。算了算了，那我也没这么长竿，没这么长线，那怎么钓？那你看你玩就玩，不玩就算了。那我们钓场是这个规矩的。那我肯定玩了，我这才4个小时，再钓10分钟，我肯定要玩了。反正你这个竿这个线是不能钓的，这个钓得太近了不行。你这能行吗？放心好了，你准备好抄鱼就行了。好吧。就这里啊。哎，可以漂亮，可以漂亮！哇！怎么样？怎么样？这也行。哇哇，对不对？这也可以啊！老板有政策，咱有对策，不用担心厉害！啊！哇塞，来，这也太快了！来，下去来，来，合得动吗？上来！哇塞，哎，这条不小。老板，鱼太饿了，知道没有？哎，它跟钓的远近没有关系。一般钓10分钟，有些不诚信的老板他就不让我钓了。这个老板非常诚信啊！走。这个时候鱼都在水面，天气太闷热了，基本上下去就来，看到没有？下去就来！哇！我这么想，不能让他跑了！哎呀！我天哪！哇塞！这条大啊！这条好大呀！看到没有？哇塞！啊？怎么了？这个不能钓了。为什么？你这钓得太快了，而且你这是什么杆子？我都没见过你这样钓鱼的。那你不是说它总长度超过20米就行吗？是超过20米，你对啊，你这是不行了，不行。什么意思？不让钓了？不能再钓了。你不让钓，那我在这钓多久啊？4个小时，还半个小时也没有钓。你这钓得太快了，杆子也不行，不可以，别钓，把鱼放回去吧。这样做生意，我还要给你介绍朋友过来嘞。哎，你可别介绍朋友了，拉倒吧。那你怎么这几条鱼钱回给我，然后剩下的时间退给我？钓费肯定退不了的，你要钓的话，你就用正常杆子钓。那你要不退钓费的话，那我这个鱼我也带走。鱼也不能带走，这么大的鱼1000多块钱，不能带走。那你要这样做生意，我看这里钓鱼人不少啊，我叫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大声叫了啊，要么退掉。别叫，好说好商量。你先把鱼给我放了吧。钓费你退我300，然后鱼的话5条是600，总共是900。我退你300块钱钓费就行了，鱼钱还要回给你啊？啊，鱼钱不回我，那你要这样说，我叫了哈。你怎么这么爱造啊？这不是你这个做生意要规矩，知道没有？一共900。900？对，要诚信，知道没有？还要给你介绍朋友来嘞。这生意做的啊，过去了没有？嗯，行了。拿一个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哎，大哥你好，我看这地方这么多汤，能不能钓鱼啊？给钱就能钓，赔钱就能钓。对，这地方都有什么鱼？什么鱼都有。什么鱼都有。对，三文鱼可有，
我这有地网线你给钓，还给开玩笑的。抬杠吧。那翘嘴有没有？有鲢鱼呢？有，哦，我不喜欢钓这种鱼，可有青鱼，我喜欢钓青鱼。青鱼也有，青鱼也有，怎么收费呢青鱼是500块钱一天。 ？500块钱一天。对，收这么便宜，我平时在到其他地方钓鱼，要是都1000，你这一天才500，到底可有鱼啊？你这钓鱼的，不钓也学你。我是真是钓鱼的，真的，我平时就是钓都是钓的桂鱼。那回鱼怎么回的回鱼是50块钱一条。 ？50块钱一条。对。那你看这样行不？我就平时在这里带钓鱼呢，就是我钓多了，有些老板他就不让我钓了。我想这样子，我只钓1个小时，你看行不？1个小时怎么钓？就钓1个小时，然后给100块钱。那不管，1个小时100块钱的，你1个小时怎么钓法？我主要是怕钓多了，有些老板不讲诚信。这不会的，我这边不会的。不会的。对。啊。那你1个小时，你要钓1个小时的话，你给200块钱吧。给200。对。回鱼50。对。哦，讲诚信的啊。对，那必须的。啊，那行，那我就玩一回，这几个汤都可以钓吧？都能钓，那都我的。那行，那我试试。有那个钓青鱼的猪猪。啊。嗯。那敢钓吗？啊，对，青鱼哈，是青鱼没错。我平时钓其他鱼都是用大把节，就用青鱼，所以我用长点的360的。吹牛逼！开始，老板计时吧。好，开始吧。老板，你这里面可有鱼啊！你这放下都不吃，哎，还真吃来，说吃就吃了，看到没有？说吃就吃了，哇！我说你这里没鱼呢，还真有鱼啊，老板啊！老板，你看这，哎呦，哇，你这个鱼，老板，你这鱼是不是平时不喂？怎么可能不喂？怎么这么饿呢？啊，你看，你大青鱼都是白金巨青，你这小卡拉米，多喂鱼知道吧，老板？这都行。哎呀，你不要不饿着它。哎呀，60块，我差点掉了。离400万又进一步，这个地方鱼情啊，还是非常的拔洽。哎，我们再给它搞点卫星，这个猪猪还是非常好的。哎，这一颗猪猪能用很久，它不会。杨哥，见着啊，什么事？你放心，我不让你的，还躲到床上了呢。你咋来了？现在家里不是装修好吗？想用你借2个。借2个？你真会找人，你跟我借。你这样的兄弟，如果你真需要资金周转，我给你个建议，在抖音钱包里面有个放映键，打开抖音，在我的界面下进入钱包，点放映键，点你激活额度后，跟着要求进行申请，最高额度20万，等工资到账后还上就行。你试试看。那好，杨哥，多钓2个。好，再来。鱼情不错啊，大小都行。哎，都一样钱。老板，万一钓个残条，是不是回鱼也是50？好像指定不算，残条不算，不是说是鱼都算嘛。来了，残条不算，咱一钓大青。回来，线切掉了，重新换个线。这个线就结实了啊，这不会断了。这个非常好玩。啊，这一颗球正经让它钓10条鱼。看这里有没有？来了！这条老板，啊，你这里鱼那没有力气，我感觉，下去就上来了。这条也是50吗？50。那你不亏了吗，老板？你看，你说这都50，你不亏了吗？下货，老板讲究，我也知道老板非常讲诚信。1个小时也钓不几条。就给它搞重一点。
看这里有没有啊？老板，你这个地方鱼啊，太饿了，搁下就吃。我的天，这什么感觉这么硬？这是蒙阳战火二代3米6的，专门飞青鱼啊。这个干啥？继续啊，漂亮。看看这里有没有？多长时间了，老板10分钟啊！这鱼线不行啊，这10几分钟就钓3条鱼。来了，哇塞，哇还可以啊，这挂缸落一就上，我的，老板，上草网啊，还上着鱼，好吧？啊，我这，飞过来，我的，哦，老板草鱼技术可以啊！哎呀，1条了4条了，哎，你这个鱼情不行，老板，太慢了。这钓啥时候啊？能挣到钱？这还慢？正常，哪子钓这一点？哎，走你！哈哈。说心里话，老板，你这个地方鱼情真不行。按正常来讲，我在其他地方钓10分钟，其他老板都不让我钓了。你等下你不会说我钓着钓不让我钓吧？俺连鱼塘了也没见过你这样钓鱼的。那是因为你没碰到我，知道吗？哎，看到没有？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过来，飞起来，起！哈哈，老板，哈哈，可以啊，虽然鱼口差一点，但是还能凑合。哎呀，来吧，5条了，老板。算了，你别钓了。啊？白钓了？多长时间了？才20分钟。差不多20分钟了。我跟你说，老板，我是最怕就是钓鱼不让钓了，所以说我钓鱼从来不敢钓1天，只钓1个小时。你看，又不让我钓了。哪有你这样钓鱼的？人家钓一条鱼的20分钟，你这一条鱼1分钟、2分钟你就捞上来了，哪是这样钓的？你说怎么办？这大热天的，你说我钓回推给你，别钓了。钓回推我，那我这还有5条鱼嘞。鱼也回给你，鱼也回我。鱼也回给你。哦，老板讲究啊！来，哎呦，老板大眼睛双眼皮，一看就是个讲究人。下回我给你带朋友过来。再说吧。又下了。